好，那我们在上路呢，帮大家来统整一下 N7的一些特性啊。那老边呢，行驶下来啊，你毕竟已经开了快半年了吧？啊，对啊，有1000公里了。有没有一些重点？你觉得说大家应该要去了解一下？我觉得你在开这台车的时候啊，你可能要留意一下方向盘。方向盘哦，我觉得它有比较轻。而且它也不会因为你的那个模式改变啊，它就把它中手。真的哦，因为我之前不管是开油车啦，或者是电车，其实方向盘都是可以调整的。好像我之前开油车，一台100-200嘛，那以前那台宾士，你如果按 Sport 的时候呢，它的行驶过程，你可以很清楚的感觉到方向盘就变紧，因为你就是开快的时候，你的方向盘最好是。需要用点力气，这样比较安定感。对，没错，不然你只要稍微撇一下，你可能车子就会有很大的那个晃动。哦，对，那大家可以下次试乘去看看啊。就比方说这边有一个星号啊，给它按，它就可以切换到 Sport 啊。确实哦，就算到 Sports， 我现在你看哦。我摇很大的方向盘，有没有？车没什么在动，对不对？对，就是如果去试乘的话，体验一下啦。对，就是方向盘那个轻手的这种状况。不过我觉得这也不是缺点，这就是特性啦，就看个人啦。对，没错。那我个人是觉得说，至少做的可以调，它可以额外调吗？不行，它就是一段而已。我觉得就有一点可惜啊。看 OTA 能不能改进啊，或者是说本身如果机械结构完全没有考虑到这个的话，那就真的没办法了。我觉得 N7最近有一个比较不错的地方是说配件开始多了，因为每个月销量都超过1000台，好像我看老边又装了老朋友旧啊的这个遮阳帘，但是原本的 N7的遮阳玻璃表现就不错。对，但是我老婆还是靠腰说啊，这个好热好热。你说你老婆靠腰，你完蛋了，你回去完蛋了。好，所以现在有装，毕竟还是比没装好，但是在没装的情况下，是比特斯拉的这个。玻璃哦，我觉得隔热性是比较好。对，这不齁蓝哦。这是真的。因为我们这一集也不是什么 N7的业配，我自己是特斯拉车主。如果你有开过特斯拉试乘，或是你是本身开特斯拉，下次可以注意一下。确实 N7的这个玻璃哦做得不错，但确实啦，台湾太阳太强啊，有这个遮阳帘还是比较好，也比较不用吹那么强的冷气啦。其实电动车的冷气哦，在行驶里程中非常耗电的。像上次那宅女小红。他就买 Model Y 后驱嘛，就开到日月潭云品。那开到日月潭云品，他就跟我说啊，怎么耗电耗那么快？我就说你看一下，是不是你冷气开太强？他看了说，他第一次知道说那个特斯拉电量可以看你电是花在哪里的，冷气真的开太强。但是也无可厚非啦，因为车上只要人一多哦，然后那个天气又热，所以遮阳帘哦，大家还是可以去参考一下。那如果用阿格列折扣码，我看效果。然后说到这个，我就说你刚刚讲到电耗，我觉得就是可以再讲一个，就是它有做能耗消耗，可是它就只能看最近，比如最多看到最近的50公里啊，我就觉得没有统计哦。对啊，或是说他看单程的时候啊，你如果不小心门开了关上的时候一熄火，它的数据就归零。其实这个也不是说电车还是怎么样问题，因为一般你开油车，它也会有总里程啊，一些数据统计啊。那特斯拉是蛮好的，有很多段啊。对哦，至少有个四种啊，比方说单趟哦，那充电后总里程，还有一个你的自定，没记错的话，对，有4种，所以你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像我自己就有在记录说，我换这个南港 AS3 EV 那个电动车胎之后呢，这个能耗的数据是怎么样？因为你这样你才可以知道说啊，到底换了哪些东西啊，对能耗到底有没有差？对，尤其在电动车这么 care 这个所谓的里程数据哦，这个充电能耗的需求上哦，N7要改进一下啊。这个靠 OTA 就解决了，希望这个影片哦，官方听得到，好不好？对，我许愿一下。但 N7呢，就是老边就算不分享，我想大家也听过阿格力讲过几次了，就是说这个悬吊反应很好，像我们现在山路啊，大家也知道说我们台湾的路其实是不平的，好，那尤其是山路。很多补丁啊，东一块西一块，但是大家可以看到，现在整个行驶的过程中，算是还蛮稳定的。对，其实算蛮平衡。它的悬吊在全原厂比全原厂，其实是比特斯拉舒服很多。啊，你说如果不要跟特斯拉比，跟一般的这个同样价钱的汽车，哦，像这个价钱大概就是途尚或者是说 RAV4 嘛，那这两台车刚好说。老边以前开过，我家以前有一台 RAV4， 其实这个避震给开的人的感觉是说蛮有信任感的。我之前
跟老边去宜兰，我老婆开，我坐后面，我也觉得说蛮舒适。所以避震器是不用改，这个还可以蛮放心。那我觉得很值得称许的一点就是隔音真的不错了因为我们上次有测试 Model Y 跟 N7的对决，那数据再次放给大家看提供给对 N7 有兴趣的车主，隔音的表现是比 Model Y 还要再好啊。我觉得说，这我这样讲不好意思，以我个人对这个品牌的想象就是开之前跟开之后，我会觉得比想象中好这样子。对啊，数据确实也不错。这个也是蛮多车主，我看那个很多影片啊，大家也都是说，这个好像比之前想象中的还要好这样。因为电动车的隔音其实蛮重要的原因是没有引擎的发动嘛，那你就少了背景音，所以外在的声音呢就会非常清楚。你看我这边麦恭维，你看隔壁有车经过，也听不到什么声音。对啊，表现很好。那你还有什么你觉得比较不习惯的地方？我觉得它就是 One Pedal。他有做了，可是我觉得他做半套。一开始是没有啦，后来升级了。一开始是说他今天停下来的时候，他一直往前进，一直往前进，就跟油车的那种，他会一直往前一样，所以一开始很不习惯。但是后来他 OTA 我就想说，哇，这个 OTA 不走跑出 One Pedal， 想说应该可以好好试一下。结果我发现就是说，他要到4公里以下，他才会4公里切到自动。我来测试一下，现在山路上没有车。这边有没有？他就是不停。A few moments later， 老边停不下来啊，他单踏板就一直卡在4。对，他就是一直停不下来，他一直到够平的地方，他才会停下来。那这个 One Pedal 呢，4公里以下它会自己停。现在我们是在比较平缓，3、2、1，有开始停了。可是呢，老边说，如果是下坡的时候呢，它这个 One Pedal 自动把车停下来呢，就会有点失灵，应该不是说失灵，就是没有这个功能因为你一直在你在坡度上面，所以它本来就有一点加速度，所以你就很难说自然的到5公里以下，进入4公里的那种刹停。就是特斯拉如果是斜坡的话呢，因为它的回冲力道很强，你如果把电门放掉的话，它还是有办法自己到0。没错，但是 N7 这一点有一点可惜，就是希望它可以再加油一点。所以这个在单踏板的这个细腻性上 ，N7 还要再加油。特别是我上次有开你的车从宜兰到林口嘛，那回林口的时候，那个高速公路北部人大概知道林口坡啦，就比较斜度算比较陡。其实如果你把车停下来，你的车也会有往后一下，对，那个它会稍微往后一点点。对，我觉得这个细腻度是真的要加强，希望可以改好不好？真的。好，那刚经过动态的测试之后呢，我们来回到静态，来跟大家聊一下，你觉得这台车因为其实很多人都讲优点车评也都收钱嘛，所以都讲优点嘛。那么车主有没有哪一些是真的你觉得美中不足的？美中不足有就是其实它有公差，你看公差这边你看很明显就我的手这样小拇指好了，你看整只塞了进去。那如果另外一边也可以塞进去的话，那 OK 啦。可是这边变成塞不进去了。对，所以这边就是正常的。这个比特斯拉严重，因为特斯拉它是有点投机取巧，它的也不是引擎盖但是大家都知道这个位置来了电动车没有引擎的，特斯拉的左右两边有一点像我们家具也在调高调低。我第一次去那个行李箱盖，前行李箱盖有一边很严重，然后我就跟老边说怎么办，要不要叫车？结果那个服务人员就过来说就调一下就好了。对，他转一转它就好了，至少做个可以调。马斯克投机取巧所以这个要注意那还有什么地方要留意的吗？我觉得就是说它的塑料件有些收边有点危险。收边危险。对，比如说车内塑胶感重没差，我可以忍，但是你看你摸摸看这个位置会有点那个，因为这里就比方说，你要出来如果手这样想要扶一下，这里是蛮突出的是会有明显的不适感。对，会刮到这种感觉。这不是北贡，大家如果去试乘的时候可以摸一下。所以我们今天这一集的目的其实也不是要 diss N7 啦，就是说很清楚的让大家知道这台车的一些特性那说不定有的人就是喜欢这种被刮的手感那你就看完这一集你就知道说你要试乘的时候，或者是你要买之前有哪些地方是不是你非常 care 的如果不 care 当然就还好。那还有没有什么不为人知的这个缺点因为有时候试乘那时间太短了。
就像你看一个人觉得说不错，可是交往后才发现他妈有病。我不是说我老婆啦，我不是说我老婆，当然老婆没问题才会继续在一起啊。真的哦。啊，这台车有什么问题？我觉得问题就是它充电孔坐在前面啊。这个很多电动车都有问题啊，我讲过很多了，就是电动车的充电口不要坐在前面啊，因为一般来说大家还是说倒车入库哦，所以在充电的时候充电桩在后面啊，外面快充站的这个线哦又重，但是它不够长，对，常常不够长，所以它很重啊，你又要拖，硬要拉到极限的时候，有时候车头进去，相对来说在行驶习惯上会比较不方便，后面还是比较好。而且车头进去的话，你把鼓出来的时候，其实有一点危险。对了，对了，实在是有点危险。再就是说，它弹琴钥匙啊，有时候会失效。我以为是太丑但还好啦，我觉得可接受。对，因为它有时候它正常失效，它正常来讲，它应该是要靠近要解锁。哦 ，Helix， 对，但是你现在靠近了哦，它有解锁啊。打不开了，对不对？哎，这个没有办法作假的，钥匙免钥匙进入就在这里。通常是你放在你的包包或什么，为了方便啊，你一拿。对，我去靠近驾驶座看看啊，来啊，如果再不行打开的话，这个，哎，如果是这样，真的很堵然哎。会啊。好，那只能靠手动了。对，它要连按，它要连按2下。啊，因为同一个键，它锁是按1下，对，然后按2下，解锁按两下。可是这个一开始如果你没注意的话，你会不知道说你的车就是我觉得国内业者哦都有共同这个问题，使用者的界面啊。因为我刚刚一直在按，那不然中间这一颗是什么？中间是找车。我刚刚就是要解锁的时候，我一直按中间这个啊。对。哦，它只是让它叫而已。对，它只是让它叫而已。你做一个让它叫的，还不如就是一个解锁一个开锁，就是为了标新立异。对啊，而且我觉得它有点可惜，因为它现在 OTA 之后，它其实手机已经可以远端控制车子啊。但是呢，我就希望说，是跟特斯拉一样，它真的可以让手机直接解锁。对，这样比较方便。特斯拉基本上大家都是手机放在身上，而且几乎没有延迟感。对，我觉得它 N7还有一个比较可惜的地方是，它不是有通风椅吗？但是呢，我会发现它只吹我屁股而已。啊，我的后背没有吹啊。正常来说，通风椅，因为我家 LM 也有通风椅，就是背部啦跟屁股都要有，甚至你坐着你会听得到通风椅这个风的声音。没错。来，我们来试一下。好，通风椅啊，这里开到最强，感受到了吗？好像只有感受到你后背有凉凉吗？应该没有吧？屁股有，屁股有吗？后背没有。对。但是其实夏天最热的地方其实在后背。对啦，就是因为你一直靠着嘛。对，就是又做半套，又做半套。不要骗我 ，OTA 可以改进的，里面一定没有风扇。对啊，哎，有点可惜啊。但是总归来说，它是比不会较好啦。对啊，还是有啦。然后另外一个啊，它不是有语音助理的功能吗？但是这个助理功能又只有半套。那是什么烂助理？就是比如说，它其实可以控制这个车门啊，或是车窗，或是冷气。像比如说，嘿小娜。嘿，小娜，小娜在困，要起来啊！帮我关闭车窗。乘客车窗已完全关闭。我驾驶座车窗还没关闭啊。对，因为这个声音是来自于那个乘客的位置，所以他就会判断这样。所以待会讲智慧就对了啦。对，嘿，小娜，小娜在困哦。嘿，小娜，关闭驾驶座玻璃。有啦，算给过啦，那算不错啊。哎，就是还有比较可惜，它像我不是有这个亮点版有充电地图吗？对。但是它不支援导航。真的假的？不然你再叫小娜。这个助理干嘛？嘿，小娜，帮我导航到台湾山猪城。导航不受语音支援。对啊，有点可惜。助理可以回家睡觉了，窗户我自己关就好。就是 N7，我这样听下来，跟我自己也跟着你体验一阵子啦。它比较大的问题就是说，就是好人卡，你知道吗？对，就是说，如果我有更好可以选的话，我会选别的。就除非没有更好的对象，你这个备胎才会接受跟你交往，因为就是都差一点了。对啊。比方说，其实他有想要做好，比方说刚刚那个钥匙。锁哦，跟解锁一般都有独立键哦。那它让那个解锁的键没有，也不是没有，就整合到跟上锁同一颗啊，只是变成按2下，这个立意良善。
但对于消费者的体验来说，会觉得说，比起找车这个功能的话，其实上锁、解锁、独立使用的频率算是比较高的。对，没错。然后语音的控制其实有办法把宠物关上，我觉得这真的很棒。因为在台湾很多进口的，不管是韩国的还是欧洲的，这个语音控制可能都还不如 N7。但是呢，最常使用的，因为基本上你窗户通常都自己开关啊。对，你与其在那边，因为风出大嘛，风一个做大，嘿，小娜，有下个用起程啊，我还不如手自己按，对不对？可以重复一次。不想讲了，不想讲了。好，接下来是我们的配件分享时间。如果你不想要听配件的，那就可以转到后面的分享啊，好不好？那如果有需要配件的 ，N7现在Jowa 也出了蛮多配件，像在特斯拉上我很喜欢的这个手套箱的挂钩，这个算是质感很不错的哦，不锈钢的哦，好，对不对？好，那它里面呢其实也有护垫，所以不会伤你的车啦。好，那这个很棒的是，比方说你买便当手摇杯，在车上就可以挂啊，不然你如果放在这个脚踏垫啊，或者是放在这个副驾啊，打翻怎么办？尤其这个又有通风椅啊，真的，你可能你的这个风扇马达坏掉，那就得不偿失了。除此之外呢 ，Jowa 也有设计一个这个垃圾桶，这个我太太很需要哦，因为我太太每次东西都不知道要丢哪里，就不太方便嘛。其实蛮好用的，因为它是细胶的。对，因为有时候女生会需要什么在车上化妆还是什么的，会有比较多的，比方说擦拭要丢弃的纸或卫生纸啊，那这个呢就把都要很 fit。那其实 N7还有一个优点，我觉得是蛮扎实的。对，这个而且很厚重哦，不像一般的国产车。好，那来后座呢，也帮大家看一下有什么配件。这个脚踏垫终于有的，对不对？对，终于有了，而且防水。这个脚踏垫大家看一下它是立体的，所以如果你有脏了，或者是小孩什么呕吐啦、打翻饮料，你就直接把它拿起来，对不对？那这个立体呢，就是女生所谓防漏侧边就比较不会留在你的车子里面，算是蛮好的设计。而且整合性很好，是可以看到其实里面它脚踏垫整合了 Jowa 放卫生纸的位置，对，那还有放卫生纸的盒子，就是尽量把你车内的空间就像你家装潢一样榨干啊。那接着呢，就是后座这个通用的手机架只要你的座椅是像 N7这样子，就一般传统的有两根是那种铁条那 Model Y 是没有啦，所以 Model Y 就不适用，就可以考虑这个 MagSafe 的手机磁吸。好像你如果看这个 YouTube， 这是不是就非常非常方便？真的蛮紧的那后车厢应该也是大家蛮关心的一个部分。其实容量用起来你觉得怎么样？因为你这台是5+2的啦。对。其实5+2这样看起来也还是蛮能装的很能装啊，因为它就算第一个，它就是说你后面临时加2出去玩这个空间是够用。对，那再的话就是说，其实它确实很能装。看你还有放什么球棒，所以你看这个是棒球队的，深度是蛮够的记得你如果要防身的话，车上要记得有一个手套跟球，因为人家说你球棒干嘛？说怕球啊。我连球盔、打击头盔都有对，那我觉得你这个不错，因为不管是打球怎么样的，都会有一些灰尘Jowa 的这个后行李箱的垫子也已经出来了，这样子就比较不用花一堆钱去做汽车的清洁，所以有需要的。原本那边是植绒，那其实有这个保护，我觉得。这个配件是什么？新的？哇，这个配件，我觉得这配件超厉害，你可以看一下。这个配件，这是露营神器了。露营用的，就应该是 V2L 了吧，对不对？对，这是 V2L。好，那我们来实测一下。那这个使用方法很简单，其实你就把这个当成是怎么样？当成一个延长线就直接把它插上去。那记得到车上要开启 V2L 的功能。那开启了车内的 V2L 功能之后呢，上面有一个开关我按一下，就跟家里的延长线一样。按那斗贵点我们来实测一下。就是如果你去露营或者是你常常出去什么游泳之类的，我觉得就好用了对不对？因为吹风机的瓦数需求是蛮大的，那只1200瓦的需求，所以代表说这个电量是 OK 的。那另外呢，如果你是想要做点生意，比方说老边如果那个需要钱的时候，开一个特斯拉救援队因为他
可以帮另外一台车做充电，当然慢充啦，那就补电补到人家可以去另外一个快充站。哦，所以我觉得，这个功能备而不用也是很不错。好，总结来说，老编你开了这个半年，毕竟你也是前 Model X 的车主，也有开过 EV6，它算了你人生第3台电动车了。对，所以你算是这个100出头万价位跟200万左右，跟300多万的电动车，你都开过了。那推不推荐大家购买？我觉得还是推荐啊。就钱的问题嘛。对啊，钱的问题，就是以这个车价啊，跟他现在给的这些配备啊。我觉得是有对得起它的价格，虽然说有很多小地方是可以再好，但是你知道吗？就是口袋，但是理想总是很性感啊，现实总是很骨感啊，就是口袋还是最大的考量。那以综合来说啦 ，CP 值确实 N7算是不错，就是以国内的市场哦。当然啦，很多人就说在中国或者是在哪里多少钱可以买到什么车。这个就他国事务了啦，在我国内确实是没什么对手。像我最近看到这个韩厂的电动车小台的刚发表的，规格也没有 N7好，但是价格贵很多。对，没错啊，也没有 OTA 啊，什么语音功能也没有。但是希望这个语音功能还要可以整合这个导航啦，因为你开车的时候，我觉得语音我自己最常使用的就是用嘴巴控制播什么歌，或者是导航去哪里。哦，这个对于行驶安全跟这个车上的娱乐使用都有非常大的帮助，所以希望导航整合在里面去啦。那如果你是需要一台5+2的电动车，那我觉得这台 N7，也是最有竞争力的，因为130几万的价格嘛。对。那如果你是其他5+2的电车，基本上就要到200万以上了。你要载6个人的话，至少都是300万等级以上。对。那最后别忘了哦，现在 N7有非常多的配件，像刚刚讲的 V2L 啦，或者是说行李箱以及脚踏垫等等。哦，都是 Jova 所推出的。那 Jova 呢，跟阿格力有一个长期合作，我就把折扣码放在影片的这个说明栏以及留言区，大家如果有需要再自行购买咯。想让你困哦，嘿，小呢？干，你不要讲啦，你讲了，还不是怪你那边。